好，第三章，二维跟三维的运动。我们第一章讲的是一维，那现在是二维跟三维。二维就是一个平面上的运动，像我们的抛射体就是二维运动啊。那么一般的三维运动，三个空间都有的哈、啊。那么我们要介绍这个运动，首先我们就画出这个笛卡尔坐标。好，我们现在目前呢大部分都用的是笛卡尔坐标，这是坐标我们刚刚介绍过了。好，那现在我们看这三个点这个空间里面，我们要讲运动学，首先要决定这个物体的位置在哪里啊。那么二，比如说位置在这里，那从 O 点到 P 点画一个箭头，这就叫做它的位置向量啊，位置向量 ，OK， 位置向量，位置向量是这个，这是它的三个分量。所以，刚刚那个式子就告诉我们，三维运动里面它的位置啊，可以分成 x 轴、y 轴跟 z 轴上的三个位置哈、啊。OK， 好，那么我们现在看，啊，在 T1 的时刻，这个物体它的位置在这里。在 P1，T2 的时刻呢，它的位置在 R2， 是这个位置 P2 啊位置啊。好，那么这个是两个时刻的位置。那 R1 根据刚刚讲，它又可以分成三个笛卡尔坐标的三个分量的位置，对不对 ？R2 也可以分成三个分量的位置。那么啊，实际上的。它的位移呢，指点的位移，它就是等于后来的位置，这是向量啊、哦，减掉 R1 的位置，这是向量差啊、哦，啊，跟我们一维运动那个就等于大小的差不一样啊、哦。好，那么我们就把这个 R2 用这个 ，R1 用这个带，带进去以后。我们把 X 跟 Y、Z 三个分量都分开写哈，三个都个别都把它存起，都把它聚集在一起啊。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什么 ？X2 加 X1， 就是你看它本来在这里 ，T1 在这里，就是 X1 啊，它 X 轴的位置在这里 ，T2 在这里，它 X 轴的位置在这里，所以它这个位移啊。在 X 轴呢就是 X2 加 X1， 这是一维空间啊，所以这就变成 delta X。 那二维空间呢啊 P1 在这里就是 Y1， P2 在这里，它 Y 轴的位置在这里，于是它的位移就是这个位移的投影啊，在 Y 轴的投影就是 Y2 减 Y1。 Z 轴也是一样， Z 轴我们没有画出来啊。好，这里就告诉我们啊 ,delta R 是这个，你看这个向量减掉这个向量就是这个向量啊，因为这个向量是这两个向量和嘛，所以这个向量是这个向量减掉这个向量，那么就是 R2 minus R1 啊 ,delta R, 它可以分成，它可以看成是什么，在这个指点在三个轴 XYZ 这三个轴上面的投影之和，投影位移之和，要记住这个哈，要注意这一点，就是说它的一个位置可以分成三个投影的位置，它的一个位移可以分成在三个轴上面投影的位移的向量和啊，所以这个主要就是我们要看到这一物理意义在这里，指点在三维空间的位移等于指点在三个互相垂直轴上投影位移的向量和。好，再来我们看这个，现在有位移就有平均速度了啊，平均速度呢你看这是位移，这是 delta R, 这是代表 T1 在这里， T2 在这里，平均速度我们就不仔细去谈这个了哈，它就是 delta R
over delta t， 单位时间位置的改变，哎，好，那么这个呢，好，那我们就把 delta r 把它分成 delta x， i delta x 加上 j delta y 加上 k delta z 就可以画成这样子，而这个就是什么？三个投影，这个向量在三个投影上面的平均速度啊，这个就是 x 轴上的平均速度，这个就是 y 轴上的平均速度，这个就是 z 轴上的平均速度。好，所以啊，这个平均速度没有问题哈。我们现在看瞬时速度，瞬时速度就是把这个平均速度的这个东西啊，这一项啊 ，take limit 啊，当 delta t approaches zero，delta r approaches zero， 这个 limit 之下呢，它就变成 dr 向量 over dt。好，那么我们现在可以把 dr 就变成 i dx 加上 j dy 加上 k dz 啊。这样子以后呢，这一项就变成什么 ？Vx， 这一项变成 Vy， 这个变成 Vz。那这个意思就告诉我们，好，它这个它的瞬时速度啊，这是平均速度。瞬时速度，当这个时间区域无限小的时候，就是这一点无限制的趋近于它的话，那这个旋就变成这一点的切线。啊，所以瞬时速度呢是在这一点的切线方向上面，啊，这一点是做辅助的啦，啊 ，t 等于无限小就接近这一点啊，这是切线，啊，切线速度，好，那么这个瞬时速度，我们可以把它分成，它就等于三个轴上面瞬时速度的向量和啊，这个。瞬时速度可以是三个轴上面的瞬时速度之和啊，所以这一点我们要注意哈。就指点在三维空间运动的速度可以分解为三个互相垂直坐标上面速度分量的向量和。好，平均加速度与瞬时加速度。平均加速度，如果 t1 在这里，速度是 v1 啊 v1， 那么 t2 在这一点啊 t2 在这一点，它的速度是 v2。那么当这个我们把这两个向量，这两个向量这么分开啊，不容易看了。我们把这个向量平移到这里来啊，那就是 v1 跟 v2。那它是 V2 减 V1， 就是这一条线，这就是 delta V 啊， delta V over delta T， 这个就是平均加速度，它的方向是这个方向，这个方向 OK 啊。好，那么 average acceleration 它的方向，瞬时加速度的方向就是 delta V 的方向，就是 delta V 的方向啊。好，那么如果我们把这个时间趋于零，那个位置呢也无限的趋于零，所以它的速度啊，这个跟这个，这个跟这个大小也差不多，几乎差不多了哈。那它的也不是这么平的，也几乎跟它一样的啊，一样大小。那么这个时候啊，啊，这两个几乎是一样大了，所以它这个方向就是跟这个垂直了啊，跟这个垂直。所以瞬时速度是在这个点的切线方向，我们刚刚讲过。那么瞬时加速度呢，就是这一点的啊，这一点啊，它的方向啊，就是这一点的切线方向啊，这一点的跟这个垂直的这个方向上面啊。好，那么瞬时加速度的定义，
就是我们把这个 average acceleration take limit， 它就变成 dv over dt， 这个我们就不仔细说哈，在一维空间我们说过了啊。那么它就是等于瞬时速度为速度的时间变化率，瞬时加速度是速度的时间变化率啊，方向呢就像这个方向啊，方向。OK， 好，那么其实啊，就是说它无限的接近于它的话，我们说它差不多大，其实它不相等的，还是不相等的啊。所以这个方向呢，就是接近于垂直方向，但并不是垂直哈，它还是有一点这个角度。好，指点在三维空间的加速度是指点在三个互相垂直投影上加速度的向量和啊，我们还是强调这个。你看，这是三维空间的加速度，最后它利用这个式子，是 dv over dx 啊 ，dvx over dt， 然后变成 d 平方 x over dt 平方啊，这个就是 ax， 所以加速度呢，也是它某一个指点的瞬时加速度，就是这个指点在三个互相垂直轴上面的加速度的向量和啊，这个我们一定要注意啊。所以以后我们做这个就是 A 可以分成这三个分量哈 ，AX、AY、AZ。所以以后我们处理这个三维运动的时候啊，不用害怕啊。比如说哎呀，它这个做的是一个曲线运动，我们怎么决定它的速度，怎么决定它的位置呢啊，我们就把它分成三个分量来看。三个分量就是三个轴上的投影，他们做的都是什么运动啊，一维的运动。你把一维的运动比如说位置求出来，它的向量和就是三维运动里面的位置。如果速度分量都求出来，那么三个分量的向量和它就是三维运动里面的速度，加速度也是一样哈。好，所以可以获得一个重要结论，要注意哈，指点在三维空间的运动等于该指点在三个互相垂直方向上投影运动的向量和，这个要特别注意哈。现在我们就举一个例子来给各位看啊。二维运动有一个，这个吓死人哈。二维运动有一个很典型的运动叫做抛体运动 projectile motion。 比如说你丢一块石头或者丢一个球出去，它走的是一个抛物线，抛物线。如果这个抛物线空气不济的话呢啊，它这个抛物线是在一个平面上面啊。好，比如说我们现在看哈，一个初速度是 V0 的指点在地面上空运动的时候，它的加速度呢只有什么牵直方向的自由落体加速度，就说我们空气阻力不算，你东西抛出去以后啊，它只有一个向下的加速度，就是 G 啊。指点的轨迹呢是牵直面上的抛物线，这样的运动我们称它叫做抛体运动啊。一般的假设，我们做抛体运动的时候有一些假设，就是抛体运动是假设空气阻力不算，空气阻力不算的话，物体一旦抛出去啊，它就是没有水平方向的加速度，它只有垂直方向的加速度，就是重力加速度啊。还有它飞行的距离不太大，抛体比如说我们就拿这个炮弹来讲好了啊，像这个比如说像以前美国第七舰队啊，在我们基隆的海外啊
如果他的主炮他发射一枚炮弹可以打到新庄，台北的新庄，那这个几十公里啊，在我们看起来呢，地面应该是一个弧形的，对不对啊？可是我们在整个地球来看呢、啊，这个弧太小了哈、啊，我们就可以把它视为平面。还有就是飞行高度啊，不太高，这炮弹飞出去可能在好几公里以上在飞行了、啊，可是呢，这个时候的重力加速度，我们还是把它当作是一个 g 哈、啊，-9.8 每秒公尺。如果你发射火箭就不是这样了，火箭一上去它都是在这个同温层上面跑哈、啊，这个时候重力加速度就不跟地面不一样哈、啊，所以我们在这三个假设之下，我们的抛体运动啊，就是我们要看的抛体运动哈、啊，比如说我们现在啊，从这个原点抛射一个抛体，它的速度是 V0， 初速度是 V0啊，抛射角是西塔零，啊，西塔零。那现在我们要求这个任意时刻这个炮弹的位置跟速度，任意时刻这个炮弹的位置跟速度是多少？啊，位置，比如说位置在这里，速度是这么大，你怎么求？啊 ，Part B， 炮弹到达最高点的高度跟时间是怎么算？最高点的高度跟时间。还有炮弹的最大水平飞行距离，这就是射程啊。OK， 好，炮弹飞行之距离原点 x 远时的高度，就是任何一个位置到达任何一个位置它有多高，要求这个。好，那么我们现在怎么办呢？很多同学很怕这个问题哈、啊，这个炮弹出去我又看不见它的轨迹哈、啊，我怎么知道它在哪里？它又不是走直线啊！但是我们现在知道，三维空间或者二维空间，任何一个物体的位置、速度跟加速度，我们都可以看作是它的投影的分量的向量和啊。如果二维的话，就是两个互相垂直轴上的投影。三维就是三个互相垂直头上的轴上的投影。好，我们现在看，我们先将炮弹的运动分成圆 X 轴跟 Y 轴啊，一个是圆 X 轴一个圆 Y 轴，就把它分成二维空间，因为它是二维空间呢，就是这两个轴。好，那么因为它是运动问题，运动学的问题，牛顿运动学的问题，我们要注意三样东西是什么东西啊？起初状态，你就把起初状态写出来啊，哈 ，x0 的是位置是 x0 跟 y0， 这个时候它都是0在原点嘛，哈，速度呢，啊 ，v0x 就是初速度的 x 分量是 v0cosθ 的0。啊，初速度的 y 分量是 v0sinθ0。好，然后再看加速度，加速度也分成两个分量哦。ax 是0，我们是假定没有空气阻力嘛。ay 是负 g。好，我们现在就知道，从这两个就知道，这个运动是什么运动啊？等加速运动，0也是一个定值。负极也是一个定值，所以炮弹在 XY 方向的分量皆为等加速运动啊！我有没有跟各位讲，你要用等加速公式，你一定要先确定它是等加速。哎，好，我们现在来看，现在有等加速运动公式，计算 t 秒的时刻，炮弹的位置跟速度。你就把等加速公式写出来啊，这是 x， 这是 y 啊，你把 x0 跟 v0 带进去， ax 是0啊，这个就变成这样子啊， y0 是0啊，
V0Y 是 sinV03θ0 啊，这是负二分之一 GT 平方啊，啊，好，这是位置哦，你只要告诉我它飞行多少时间，我就知道它在什么位置，对不对？你告诉我这个时间好了。好，那么速度呢，我们就用速度跟时间的关系啊，这个这是 V0 啊，这不是 AX V0X 啊， V0cosθ0 这个是0了 V0sinθ0 这是负 G 啊。好，你只要告诉我它飞行多少时间，我就可以求出它那个时刻的速度是多少，因为我知道分量，我就知道这个速度的大小，所以 T 表时候它的速度大小呢，就是等于，当然你这个 T 要知道了哈 ，T 要知道，就是这个这是 Vy 了，我这打错了 ，Vy，Vx 平方加上 Vy 平方，方向呢，西塔，你把这个 Vx 知道 ，Vy 知道啊，那么这个西塔这不是西塔零哦，这是它的西塔哈。那就 V tangent 的 theta Vy over Vx， 你就知道 theta 是多大了啊。好，那现在我们看它最高点，到它最高点的高度跟时间，我们还是要用到一个，它原 Y 轴运动的时候啊，最高点的到它最高点的时候是 Vy 要等于零，一定要用这个啊。因此呢，我们就从 Y 轴来看。它到达最高点多少时间，我们就从 Y 轴的运动来看。好， Vy 等于0，那么这个 T 呢就等于 TH， 就是高度啊。比如说到达最高点的时间是 TH， 于是 T 就等于 TH， 从这里可以这个搬过来啊，就变成这个时间，就是这个最高点的时间。好，到达最高点的高度呢，我们就从速度跟位置的关系来求，到达最高点的时候 Vy 是0， Y 就等于 Y maxima， 最高点的高度啊。好，那么这是0，这是 Vy 啊，这个 Y 就是 Y maxima， 你就可以把最高点的高度 Y maxima 这个求出来。你们在高中的时候，这个式子你们把它当作公式来用，对不对？现在我奉劝各位，你不要记太多的公式，因为你脑筋里面的 memory 有限啊，所以我们不要记太多的公式。我记得这个什么叫等加速公式，我记得三维运动可以分成三个一维运动来做，这样就够了啊。等加速公式的这个三个式子也不要记啊，因为它已经变成我们的这个永久的记忆了哈、啊，因为它是我们青梅竹马的朋友啊哈、啊，你自然就想得到哈、啊。好，那现在我们说要看它飞行全程的时间，全程的时间那就是这个炮弹要落地，对不对？炮弹落地，我们要看它射程是多远了、啊。射程是多远，你就看它飞行全程要多久嘛。你要求这个时间，这时间怎么求呢？那就是当它落地的时候 ，y 就是等于零啊，啊 ，y 等于零啊。好，我们说 t 等于 tr 就是落地的时候 ，y 等于零，带到这个位置跟时间的关系里面去，啊。那这个带进去啊 ，V0 Y0 跟 V0 Y 都带进去啊，就得这个分解因式得这个。这个式子有两个解，一个就是 T 等于零，一个就是 T 等于2 V0 sin theta 零 over G。这两个有什么意义呢？这个就是 T 等于零，就是炮弹我还没有发射，它当然在地面了哈、啊，这个不算。那一定是这个，这个就是炮弹飞行全程的时间啊，由炮弹
飞行全程的时间，那我们就把它带到这个啊这个式子里面去，因为它的 x 方向是一个什么运动啊？它加速度等于零，是等速运动嘛，啊，所以 x 就等于 r， 就等于 v 0乘上 tr，v 0 x 乘 tr， 那你就把这个带进去，啊 ，v 0 cos 西塔是 v 0 x，tr 就是这个。我们可以把二 sin 西塔零 cos 西塔零呢，就化成 sin 二西塔零，这就是水平射程。那你们高中也学过啊，最大的水平射程角度是几度啊？角度几度？45度嘛，对不对？因为这个要最大值的话，这个都是定值的话，那这个要等于1啊，这个等于1的时候，就是二西塔零是90度，那么西塔零就是45度。好，我们同学很会考试啊，你考试啊，什么难题他都会哈。但是像这个简单的东西啊，到你要运动的时候就忘掉了。这个在运动上面非常有用哎，比如说我们跳远，要跳得远，你怎么跳才跳得远呢？但你速度要快了，还有就是你起跳的这个角度啊，要45度啊，啊，你太高也不行，太矮也，啊，也太大也不行，太小也不是，啊，那么。像我们三铁运动啊，标枪、铅球、铁饼，三个我很喜欢看三铁，但是三铁里面我只喜欢这个标枪，因为标枪一射啊，一投出去可以好远了哈，很壮观。那个铅球最没看头啊，好重好重，拼命这么一推，就在前面哈，那个不好看。啊，那么我本身也很喜欢标枪哈，所以啊，我喜欢看标枪。我们看看一个照片，啊，这里再记住，就是上升的全程的时间是等于最高点时间的两倍，就是说炮弹上升跟下降的时间是相等啊。你看这个运动员，哦，这个气势啊。一看这个气势就是有种冠军的这个气势啊，你看跑得够快，然后射出去啊，你看他这个肌肉啊一条一条的啊，那一定射得很远，对不对啊？我因为我本身很喜欢标枪，所以我在念大一的时候啊，第一次学校运动会我在成大念书啊，那就去看三铁运动，一看啊，哇，有二三十个人排队等着掷标枪哈，里头有一个是我的学长，我的学长啊，他的肌肉啊比这个还要粗啊，他可以举好重的东西，那我说这下有看头哈，他这么一丢啊，据我的估计啊，因为我这么瘦小啊，只能丢大概一丢就有30公尺哈，我猜他大概有70公尺，然后就眼巴巴的等着他来，好。等到他了，他就从起跑啊，跑跑跑跑跑跑，就丢出去，出去了，结果一看只有7公尺 啊， 啊，因为他掷标枪的时候不像这个运动员啊，他跑得又好，然后射出去的时候他能够把这个角度调整成为45度，那我那个学长啊，亏他是念物理的啊，结果他啪啪啪啪啪，他的标枪就不是这个姿势哦，他是这样子的哈，啊，这个仰角都快要90度了哈，啊，等他跑出去射的时候啊，变成射高射炮啊，啊，他的标枪不是这样子一个抛物线掉下来，不是。他是这样咻上去，然后嘟这样掉下来啊啊！他不是枪头戳到地上，他是枪的尾巴掉在地上啊，是这样子。那我就心里头很感叹呐，
我们学物理学了半天，要用的时候就用不出来哈、啊，这个非常的可惜哈、啊。像我们跳远也是一样啊，啊，你跳出去的时候，你的这个角度要多少？你打棒球也是一样啊，你要挥全垒打，那一般都是靠运气啊。真正挥啊，真正全垒打的，他有他的秘诀，他每一次挥棒的时候，球出去啊。大概都是45度啊，然后还不止这个，我将来讲到这个简谐运动的时候会告诉你，我们球棒里面任何一个物体啊，它有一个叫做打击中心呢、啊，啊，你球一定要被它打击中击到它的打击中心，它手上才不会有震动的力，这个时候它的力才会被棒球全部吸收啊。他才会跑得最远，是吧？所以要注意的地方很多啊。所以运动员不是光靠这个四肢发达哈，这脑筋也要发达才可以哈。好，这是题外话哈。那我们现在看这个踢秒的时候，炮弹的位置在哪里呢？炮弹的位置，我们就你看，这是 x 啊 ，x 是 x 等于这个。T 呢我们刚刚已经知道了啊 T、哦、我们从这里就可以解出 T 等于这个东西啊啊，那么 T 是这个啊 X 是 V0 cos0T， 然后 Y 呢 Y 跟 T 的关系是这个关系，那么我们现在把 T 带到这个式子里头来，那就变成这样子啊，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式子画一画啊，这个再画一画 ，OK， 啊，画一画的话呢，啊，这个 sin 西塔零 over cosine 西塔零就变成 tangent 西塔零，那这个 v 零就消掉了啊，这个式子就变成这样的式子。那这个就是你这个就告诉我们，你如果知道发射的角度跟发射的速度初速度，那么你求发射体在 X 远的时候，它的高度 Y 是多少啊？这个式子非常有用啊，这也是抛射体的一个轨迹的一个方程式。这个表示是一个什么图形呢？是一个抛物线啊。所以这是一个抛物线啊。好，以上只是告诉各位啊，你要求这些资料的时候，你只要从一维运动来着手就可以了哈。好，现在我们看，刚刚我们是说到，在三维运动里面，不管是速度、加速度、位置，都可以分成笛卡尔坐标里头三个分量的向量和。现在我们另外讲一个，这个很重要哈。以后我们会大量用到，就是说一个物体的加速度，我们现在不是把它分成 AX AY AZ， 而是把它分成加速度的切线分量与法线分量啊。好，比如说这个物体啊，这是它的轨迹， T1 的时候在这里， T1速度是 V1， T2 的时候在这里速度是 V2 啊。好，我们现在就说这两个速度啊，这是 T1 跟 T2 的两个速度了啊。那么 Delta T， Delta T 就是 T2 减 T1， Delta V 呢就是 V2 减 V1， 向量差。那我们就把这个平移过到这里啊，我这个平移要把它放大了啊。V2， 好 ，V1 移到这里来，那这个就是 delta V，delta V，OK，、okay? 好，那这个就是 delta V 的切线分量。你看，我们 P2 点其实是做一个参考用了 ，P1 点才是我们要求它那个位置它的加速度是多少啊。
所以这个就是切线方向。那跟这个垂直的呢，就是法线方向。好，那现在我们看 T1 跟 T2 两个时刻哈，速度是 V2， 这个是 V1， 于是 average acceleration 就是这个，按照定义是这个东西啊。那它就是这个被 delta t 来除，那它的平均速度，平均加速度的方向就是这个方向。好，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方向分成这个切线分量跟法线分量啊。比如说瞬时速度就是刚刚这个平均速度 take limit， 然后把这个分成切线分量，这是切线方向的单位向量，这个是法线方向的单位向量，是 tangential direction 啊，这个是 normal direction 啊， delta v over delta delta vt over delta t， 这个是切线方向的啊，这个是法线方向的啊。那我们可以把这个先用一个符号表示，这就是 ut 单位向量，这个呢就是切线方向的瞬时加速度啊，这个就是法线方向的瞬时加速度啊。那么这个把这个向量跟大小合在一起，就可以写成这个切线分量、切线加速度跟法线加速度。好，现在我们就把它两个方向这个大小是多少，把它求出来啊。我这个图我们重画一次， AT AT 是等于这个，就是这个啊， AT 是大小啊， AT 就是这个啊，这个大小啊。那里头 Delta VT 是什么东西呢？ Delta VT 是这一段，这只是大小啊，大小呢这一段就是等于啊，我们把 V2 乘上 cot sin delta theta 就是这个大小啊，减掉 V1 就是这一段，对，就是这一段啊。OK 啊，那么我们现在看 delta t approaches zero 的时候，时间无限的靠近的时候， delta theta 呢也变成无限的趋近于零，那这个时候 cosine delta theta 就马马虎虎等于一了，对不对？好，那么 V2 cosine delta theta 减掉 V1 呢，那你就这个马马虎虎等于一，它就是 V2 minus V1 呢啊，这个就等于 delta V， 这个 delta V 就是速度大小的改变，就是 V2 跟 V1 速度大小的改变啊。那因为这个时，这个 delta C 它非常小， delta T 非常小，因此 V2 跟 V1 呢几乎是差不多了，那我们就说这个我们都把它写成等于 V 好了哈，就是任意时刻的速度。好，于是我们就得 AT 是什么呢，把这些都带进去，它就等于 limit delta T approaches zero， 就是这个啊，这个我们就不管它了啊啊，就是这个，这个就变成 delta V 啊，然后变成 delta T 啊，你看这个这一项不就是 delta V 吗，对不对？好，这个就是什么 dv over dt， 这个 v 是大小啊，速度的大小，那就是说切线加速度是等于速度大小的时间变化率，速度大小的时间变化率。从这句话里面我们就知道切线加速的大小等于速度大小的时间变化率，于是我们就说切线加速度啊，它就是这个东西啊，这是大小了，我们加个 UT 就是向量，它专门管什么东西呢，管速度大小的变化啊。你速度有这个加速度在，你速度一定会大小会改变啊，大小会改变。嘿，好，那现在我们赶快再来看这个 AN 啊， AN 是这个，我们也把这个图拿出来做一个参考。
当 delta t approaches 零的时候，这个趋于零，那 sin theta 零 ，sin delta theta 就马马虎虎等于 delta theta， 那 v2 又等于 v1， 马马虎虎等于 v1 又等于 v， 于是我们把这个值带到这个里头去啊，我们等等再带，我们再看，啊，当这个 delta 零 approaches zero 的时候啊，那这一段的弧长啊非常小啊，弧长非常小，那 delta theta 呢，它就是Delta S over R， 可以把它当作是一个圆弧啊。那么 R 就是它的曲率半径，就是我们把它当作圆弧的话呢，这一段圆弧的半径我们就称它叫做曲率半径啊，曲率半径。好，那么 AN 啊，这个时候你看它是等于这个啊，这个还是这个重写一遍的啊。那我们把这个值啊用啊。V2 就是 V 了， sin delta theta 我们用 delta theta 是 delta t， 好， delta theta 呢我们再用这个来带 delta S over R 来带，于是我们把 V 跟 R 都提出来，因为 V 就是这一点的瞬时速度啊，是定值啊， R 的曲率半径也是定值啊，就变成这个，这就变成弧长被时间来除，那这个就变成什么速率啊 ，v 就是速率啊，啊 ，v 就这就变成速率啊，这就变成 v 啊 ，v 乘上这个 v 就是 v 平方 over r 啊，因此 a n 就是 a 等于 v 平方 over r， 好，它的大小就是 a n 等于 u n 乘上这个，乘上这个哈、啊，好。那现在我们就看，当 AN 不等于0的时候，就说它法线加速度不是0的时候，而这个曲率半径又不是无限大的时候，就说你这个不是，这个是，这个不等于0了。如果这个要等于0的话呢，那一定是，要不然就速度等于0，要不然就是半径等于无穷大，对不对？好，现在它不是零，那这个又是一个定值，那因此 R 就不是无穷大，这个半径无穷大就表示这个圆弧就是一个平，就一条直线咯、哦、一条直线，一条直线的话就表示它的运动方向不会改变，如果这个 R 不是无限大的话呢，它就做一个圆弧的这个运动，因为它的这个时候它方向就改变了啊，因此我们说这个加速度啊 AN 加速度它管什么东西呢，它是管速度方向的变化，刚刚 AT 是管速度大小的时间变化， AN 是代表是管这个速度方向的变化，这个要注意哈、啊、好，现在我们赶快举几个例子我们就下课哈、啊、看看我们就用我们刚刚得的结果。好，我们说现在这个指点有以下的状况，我们问他做什么运动，切线加速度是零，法线加速度也是零，做什么运动啊？这个等于零。好，现在我们从这个 AT 是什么意思啊？ dv over dt 它等于零嘛，就是这个零啊，速度的时间变化率等于零，就表示这个速度的大小没有变化，所以它做的是一个什么运动啊？等速，速度大小是相等的运动。好，再看 AN 等于这个也等于零，但是它速度不是零、哎、速度不是零，那一定什么东西使得这个等于零啊？ R 要等于什么？无限大，R 等于无限大，就是它做什么运动？直线运动，对不对？所以它做的是什么运动？指点做等速直线运动。OK， 啊，以后叫你分辨做一个题目，你要有凭有据这样写出来哈。啊，第二个我们来看，如果 AT 等于 constant，AN 等于零，那这个做什么运动啊？你还是从这个定义来看 ,AT 等于 constant 的。
constant 就是说它是等加速啊，速度的大小改变是一样的，那么就是等加速运动。好，我们再看 AN， AN 等于零啊， AN 等于零，这个不是零，但它一定要等于零的话，那 R 是怎么样？无穷大，对不对？无限大就是做什么运动？直线，所以运动方向不变，做直线运动，因此指点做等加速直线运动。好，第三个 AT 等于零， AN 等于 constant， 那做什么运动啊？ AT 是零，速度的大小时间变化率等于零，就速度等于等速率，速度大小不变。好， AN 等于定值，定值，那么V 呢，这里告诉我们等速率 V 是一个定值啊。如果这是一个定值的话，这也要定值，那一定是 R 等于什么定值，那就是它的曲率半径始终是等于一个定值，那做什么运动？圆周运动，对不对？所以它做的是什么运动呢？指点做等速圆周运动啊。这个你们将来教科书上也没有教这个哈，那这个要记住，这个很有用 ，OK， 哈，好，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哈，我们下一次再来看这个相对运动。